你消毒。对不起，让你和楠楠担心了。以后不许再骗我。我保证，这是最后一次，绝不食言。 楠楠全都知道了。楠楠，你不是带了礼物来吗？小叶，你之前没画完的那幅画有毒，被娘亲烧了，所以我又画了一幅一模一样的，送给你和娘亲当做成婚礼物。 是不是该改口了？天，天，没关系，这事儿不急，反正我们一家人啊，以后有的是时间。 新郎搭钩，芝花堂前，随河岸与琼楼徘徊。时光如青苔，新郎新娘就位。 拜天地，一拜天地，一拜，再拜，三拜，二拜高堂。 一拜，再拜，夫妻对拜，一拜，梦中那画面浮现在我眼前。 三拜，礼成。接下来是抛绣球的环节，烦请诸位移步殿外。有请。
新郎新娘抛绣球。好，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啊！小韩跟莫贤给大家开了个好头啊！子凡兄，你不是也尚未成亲吗？下去吧。别，去吧。下来吧，李大人。下来吧，下来吧，下来吧，下来。来啊，下来啊！下来吧，快点。好玩好玩，我也要抢。交给我吧，我去帮你抢过来。来了来了！来了！哎，来了来了！哎，哎，李大人，恭喜李大人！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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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琉璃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我娘子了。我叶浩然对天起誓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至此不渝，永不变心。怎么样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有仇不报非淑女，现在不给你点颜色瞧瞧，以后还不得翻了天了。